天顶着油头去吃晚饭。生的，因为我觉得刚才生的从松月盘子里抢过来的东西还挺好吃的。快吃甜虾，甜虾好好吃。然后下了雨，然后待会儿和松月陪松月一起去吃色。然后好啊，什么叫陪我？是我陪你。来哥，快看我耶！喝过了还会给你吗？一口酒鬼。